Hello， 大家好，我是微微，欢迎大家来到缤纷娱乐秀，很高兴在这里和大家见面。我们会每天准时给各位带来最新的娱乐资讯。缤纷娱乐现在开秀。肖战推新歌《光点》，感谢善意的批评和指正，以回应227事件。肖战回归之后首次谈及227事件，凡此过往铭记于心，感谢批评和指正。说到肖战粉丝上升到肖战本人的事情，对肖战影响呀是真的大。这个月的月初啊，肖战虽然更新过几次动态，但是并没有说自己正式回归。从4月4号的第一次动态到10日的第二次，其中呢一次是在绿洲上面，仅仅三次动态，但是他都没有表态过对227事件的看法。月25号的凌晨，肖战突然更新发文了，短短的一行字，字里行间呢是充满的煎熬和痛苦，因为受到了227事件的影响，让他过上了一段难熬的日子。今日肖战算是首次提及此事吧。肖战，凡此过往铭记于心，感谢所有善意的批评和指正，成长在路上。想必他这一次啊是对227事件的一个交代吧。其实这件事在刚刚发生的时候啊，很多的网友都希望肖战能够勇敢地站出来对此事做出回应，但是事件都过去了那么久，相信啊很多朋友都快忘记了这件事情了，对于过往呢应该早已经不再追究了。要知道在肖战受到227事件影响的这段时间以来啊，小编表示也是看到了小飞侠们很多的正能量的举动，一开始真心的谴责过他们，是他们的无知让肖战呢陷入到了无底的深渊，一直无法正视每一天的阳光。一个多月的时间让肖战不敢说上一句话，但是随着227事件的不断的淡去，再加上小飞侠们联合肖战工作室做出的公益项目成功的帮助了很多的贫农之后，顿时是被他们感动了，原来他们一直都是这么正能量的人。当然在那段时间里，除了他的粉丝们做公益让人点赞之外，还有小飞侠们也是学会了成长，对于任何维护肖战的事情他们没有了冲动，而是有条不紊的去做。就如前几日肖战全球后援会发起的倡议书一样，并告知了每一个热爱肖战的朋友，在爱肖战的同时不要给肖战添堵，不接机，不私生饭等等的条例来约束小飞侠们。真的觉得小飞侠成长了不少，也是越来越像是一个大团队了，将粉丝团经营的有声有色的。刚刚肖战更新了回归之后的第四次动态，疑似回应227事件的消息之后啊，哪怕是半夜，粉丝们依然在为正能量的肖战打 call。近期所有做的公益内容，大家要热爱生活，爱自己，爱这个世界。自从喜欢上肖战以来啊，一直坚持和肖战的粉丝同好们一起响应倡导，支持公益，将爱意凝聚成公益的力量，为身边有需要的人提供力所能及的帮助。青年人们一起努力奋斗，做更多有意义的事情吧。未来要一同进步，一同成长。让我们怀抱爱意，用爱温暖世界，成长为优秀的人。这一次肖战算是终于回归了，相信这一刻小飞侠们更欢欣愉悦了。恭喜肖战的正式回归，希望未来的小飞侠们越来越壮大，记得要好好保护你们的战歌哟，加油。吃瓜不停，娱乐不断，感谢大家关注缤纷娱乐秀。如果您喜欢我们的频道，请给出您的宝贵的赞，并且记得订阅我们的同时，不要忘了点亮右边的小铃铛，这样您就可以在第一时间收到我们频道的内容了。我们下期再见，拜拜。